要来。我问你，你有看到我吗？被警方团团包围，黑衣男子窝在轿车旁边，一句话也不敢说。你手我搞在墙上。再不配合也不行了，黑衣男被带回警局侦讯。原来31号中午12点多，这名侯姓男子疑似与同伙犯下强盗案，抢车、抢钱、抢手机，还用这个攻击。小小一颗黑色的，像是汽车钥匙，实际上是电击棒。警方调查，被害人是一名29岁赵姓男子，供称受到33岁洪姓友人委托，要去新北市五股收取欠款。没想到抵达指定地点，三男一女前来赴约，一碰面，其中一个人就亮出电击棒，朝被害人的背部攻击。脱下驾驶座之后，霸占白色轿车，连同车内8万元的现金也夺走。犯案之后，四个人分别开3辆轿车逃逸。警方接获报案，在新北市各地撒下警网，同时调阅监视器以车追人。终于在2个小时之后，在芦洲永平街逮到41岁侯姓男子，并在下午4点多在3重抓到39岁郑姓女主嫌。偏偏嫌犯到案之后，这说辞与被害人有点都不拢。经过调查，是因为他们得知被害人身上带有要还钱的款项，便计划本次犯案，并且要意图逃逸。郑姓女子供称，自己的男朋友才是债主，指控有人欠她8万块，但警方发现他们这回涉案也是抢走8万元，怎么会这么刚好就是这个数字？警方不排除被害的赵姓男子可能被蒙在鼓里，受朋友委托处理债务纠纷，结果自己卷入风波。题目就是李杰，新闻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